新化大溪买大饭大甲大肉公杂配料，拢是台南市市定民俗活动。台南新化数位机会中心伫虎特校园将这两项文化制作成影片来保存，日前经收录到文化部国家文化资产网当中。那这个最大的一个意义就是说，第一个就是我们是。新化数位机会中心是全国第一所数位机会中心把影片上传到文化资产网的一个单位。第二就是说，我们希望这是一个开始。我们全国的一个数位机会中心呢，很多也有108所，那很多的一个数位中心也都有做了很多一个文化典藏的一个影片。那希望说把我们的一个成果把它上传之后，可以有更多的一个民众或者学校单位等等，可以去数位使用。教育部伫这几天鼓励全国各区的 DOC 发展在地文化点藏，透过影片记录各地文化甲民俗活动，唔但会当保存文化历史，更会当推广地方知识。这次新化 DOC 创下全国纪录是非常的无简单。DOC 就是数位机会中心，全国这108个 DOC， 我们台南市占了11所。那尤其是新化 DOC 非常的有特色，它主要就是以这个文化面向来做发展。那在去年部分也把我们新化果菜市场的场域当成是摄影展，然后也获得好评。这次也看到新化 DOC 校园泡泡年龄限制，在现场则运用所谓网络制作纪录片，将文化影像流传。新化 DOC 也会将影片提供给区内各中小作为所谓教材，也是透过社区协会以及团体来运用，让更较侪人会当实在家己的家乡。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